嗨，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麦克风蛮大声的。各位好。我刚刚问了一下，就是说今天来上课的同学们其实都来自不同的科系啊。那所以我今天会大概就是把那个我平常工作的状况，还有整个现在配乐的现状，还有整个做法，跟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因为很多人其实常听到配乐，可是其实都没有不是很了解，说现在其实实际进行配乐的时候，大概是真正上是什么样的状况。那事实上，如果要讲得很深，可以讲到很多什么，比如说沟通上的一些问题啊，或者是什么调性啊，各方面。那这些很专业的问题，其实我想我今天不会提太多，因为我就直接很清楚的让大家稍微认识一下这个行业，就是稍微认识一下我现在在做的事情，这样。好，让大家可能对很多人对这个行业有一些疑问的，或者怎么样，会稍微了解一下。那我其实蛮乐意，就是把一些经验就是分享给大家，因为平常真的是每天都待在那个录音室里面啊，就是暗无天日的录音室里面，一个人孤独的在那边创作。OK， 然后基本上我的工作就是大概每年要完成大概100到150部的广告配乐，所以其实都渗透大家了，什么麦当劳啊，什么 Sony 啊，什么大家都可以常听到我的音乐。然后一年大概要做到2到3部的电影这样子，然后还有一些唱片什么的，那所以说在这方面其实就是什么状况都已经遇过了，然后我看还是。电影刚做完什么？刚做完大陆的一个什么《小时代》，之前还有做变身啊，那些年我们追的女孩啊，还有36个故事啊，这些，所以基本上就是这几年电影起来的时候，其实也跟大家比较有靠近。早期就是像什么《蓝色大门》啊，或是这方面的电影。那广告就是，基本上我每天都会常看到我自己就是做的广告。刚开始。第一支广告上去的时候，我看到的时候超兴奋的，说哇，那是我做的音乐啊，那是20几年前，哇，然后很开心回去跟我妈讲说，哇，我做的音乐这样，那现在每天看到都很烦了，这样，就是在这行久了，然后变那个习惯。可是这一行真的是挺有趣的，因为你每天面对不一样的画面，然后有些不一样的刺激啊，然后所以其实蛮好玩的。所以我今天会稍微跟大家聊一下，平常比如说我在做配乐的状况，大概很粗浅怎么跟导演沟通或什么。因为我有时候在别的地方讲座，我发现实际放影片的这样弹奏的话，大家会比较知道是怎么一回事。然后我也有带我自己在家里做广告配乐的实际状况然后的影片让大家看到我的自拍影片然后。另外就是也跟大家粗浅的聊一下，就是说现在市场的状况，还有就是我们平常遇到的一些沟通的问题对，因为做配乐这一行，我常觉得做音乐有很多种一种就是比如说像周杰伦啊，或是像一些创作型歌手张学，他们不用管 care 别人，他们就是自己那块做得很好，然后做得很厉害，然后大家去崇拜他这样子然后说哇你好厉害这样。那还有一种就是像我们这种角色，我们这种比较叫做商业音乐角色，就是说你都是在跟人家合作的，比如说你跟一个导演合作，跟谁合作，基本上有点像是共同创作一个东西，或者是帮客户卖商品或之类的。那他的思考点就是很不一样，他其实比较像是服务业基本上我这样讲假如说你今天是一个大公司的老板，然后你发明了一个鞋子，你觉得很棒，这样子，那你也对它很有想法。那可是因为你不会做音乐，然后你找一个做音乐的人，然后你找一个做音乐的人，可是他都不鸟你这样然后他做他的音乐，你觉得这音乐实在有够难听的，不是我要的音乐。可是那个音乐人跟你说，你根本不懂音乐要不然你自己做就是常常很多那个音乐人都蛮有个性的。那其实这就不是一个所谓做商业音乐人，他其实该具备的态度其实你如果把它细分的话，做独立音乐，比如说那一块，
其实是你可以不用 care 别人，因为你自己要把自己做到最好，你必须要很坚持自己的想法各方面的。可是我并不是说做商业音乐你不能好像没有自己的想法啊，然后别人说什么就什么，是你应该用很专业的角度来建议他说应该要怎么做，同时还顾及那个产品的可不可以卖啊，这一点蛮重要的啊。早期其实我刚入这一行的时候常犯这个错误，因为我那时候之前都做唱片比较多，早期比如说制作什么一些 LA Boys 啊，都很早了哦。然后刚进入广告界的时候，非常非常不习惯啊，对，因为周遭客户都不是做音乐的人啊，所以他们没有办法像比如说我在做唱片的时候。那个在录音室里面，你跟录音师讲说，哎，那边什么1K tone 衰减一下，或是制作人跟你说这边要什么乐器，哪个乐器什么乐器啊？那可是我做广告的时候，都遇到了一些不是做音乐人，所以他们跟你沟通的语言都非常非常奇怪啊。他们都用什么颜色跟你沟通啊？我要那种你知道海边很蓝的天空照耀在什么？底下我就想半天，我在忘了我的琴怎么弹都弹不出来，觉得很奇怪啊。说到小孩奔跑，有没有很开心的感觉哦？可是这就牵扯到所谓的定义的问题，因为比如说每个人对开心的定义都很不一样啊。我自己就真的很深受其害啊。就说比如说以那个比如说我看。哒滴滴，我们就最简单的歌来讲好了。就是说我每次遇到的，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做广告里面会遇到导演嘛，对不对？然后会遇到创意总监，上面还有客户啊，好，他们每个人跟你讲快乐的时候，其实他通常他想的那个程度是不一样，所以这个字变得很含糊啊。我有时候常会遇到，比如说正常可能创意总监他想到的快乐也许是，可能是这样子，可是导演都很怪，导演都很忧郁啊，他说，他觉得这样甜甜的就很开心了，这样要带一点那种忧郁的气质这样子哦，啊，可是可能客户想的其实是这样子，他们希望他们的产品开心的不得了，你知道吗？所以这个东西中间其实是有很大的落差的哦。所以我们变成做音乐人，就是要在中间去协调这件事情啊，根据影片的状况告诉他们什么是最好。所以基本上你们看到的广告，90%几的广告几乎都是妥协出来的成果啊，这我必须跟大家承认这件事情，基本上就妥协，因为中间的人都不一样，每个人想法都不一样，到后来变成看什么？看谁是 key man 啊？假如说今天可能是范可清这个伟大的创意总监出来，或是谁出来，那可能其他人意见就不是那么，因为他的意见才是意见。那如果说今天是统一的许崇仁早期这个老板对这个广告很有意见，那可能他的意见才是意见。那可能你今天请个国际大导演来，比如说你请侯孝贤来拍广告片，侯孝贤也有拍广告片，只是你们不知道而已。可是做他广告片，我必须讲，真的非常非常轻松，因为没有人敢改他的片子所以然后他又很尊重创作者，所以我们音乐做过去，侯导就说没拜，讲后，然后他去卖片的时候，对啊，你有被改不他说，然后大家都说不用改这样，那我也不用改，所以其实你就中间谁是 key man 这件事情，其实变得好像蛮重要的所以你要你做这行你要懂得，有时候在人方面变成你要懂得去除这些杂讯的东西